据南京发布消息，2021年9月18日上午10时至10时19分，南京全市将市民防空警报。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人民防空法》和江苏省人民防空办公室关于全省98防空警报统一市民活动的通知，2021年9月18日上午10时至10时19分，全市防空警报市民，请广大市民保持正常的工作生活秩序。10时16分，10时19分鸣放解除警报。